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咳嗽是把双刃剑，咳嗽是一种保护性措施，通过咳嗽排出进入呼吸道中的异物和分泌物，清除呼吸道刺激因子，能预防呼吸道感染。然而，咳嗽也会促使呼吸道中感染扩散，升高胸内压，增加心脏承受的负荷。尤其是持续性的咳嗽可以造成呕吐，降低睡眠质量，消耗体力和精力。你知道吗？生活中有天然的咳嗽药，适当食用能滋润肺部，减轻咳嗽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香叶是厨房中常用的调料，同时它也是一种中药。香叶的多糖和维生素 C具有增强免疫力的作用，可以帮助身体抵抗疾病。香叶具有镇静作用，可以帮助改善睡眠。它含有的黄酮类化合物可以抗氧化，清除自由基，保护身体健康。香叶的多糖和黄酮类化合物具有降低血脂、降低血压的作用，可促进心血管健康。香叶味辛性温，能够促进微循环和血液循环，有助于散热和缓解寒冷感。香叶有助于消除痰液积聚和缓解咳嗽，因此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可用于治疗咳嗽、痰多和胸部痰凝等症状。香叶有助于调理气机畅通，具有理气开郁的功效，可以用于辅助缓解气滞所致的胸闷、脘腹胀痛等症状。准备好的香叶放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将它清洗干净。香叶不需要太多，4-5片就可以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将它控水捞出，将它放到纸巾或者是厨房纸上，把表面的水分晾干。如果你的时间足够充裕，就可以让它自然晾干，也可以像我这样将它表面的水分擦干，这样就比较省时间。擦干之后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30克左右的白糖，白糖可以起到润喉的作用，对缓解干咳有一定的帮助。我们可以用温水调和适量的白糖，每天喝2-3次。由于白糖可以刺激口腔唾液分泌，从而使喉部得到湿润，从而减轻咳嗽症状。每日适量服用白糖，可以达到一定的止咳效果。白糖除了可以缓解喉部疼痛之外，还能促进口腔分泌，并增加咳嗽时痰液的分泌量。厚度变薄之后，能够通过更加自然的方式排出。将准备好的白糖倒入锅中，用中小火将白糖熬至融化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。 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美食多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帮美食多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最好成现在这个样子就可以。接着再往里边加入200毫升的水，用铲子将它们搅拌均匀，开大火将水烧开。水开之后加入香叶，用小火将它煮上3分钟，将香叶的营养煮出来，让它充分的释放到汤中。这个时间再准备一个柠檬。柠檬是一种很不起眼的水果，它不像砂糖橘那样鲜甜多汁，也不像冰糖橙那样清甜，它酸得掉牙，常常被人忽略，但它却是止咳药方。柠檬对咳嗽具有辅助治疗的作用，
主要是由于柠檬本身就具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还能够起到健脾胃、助消化的作用。它含有的维生素 C 比较多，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时，用柠檬泡水喝对咳嗽是有很大的好处的。准备的柠檬，我们将它清洗干净，在清洗柠檬的时候，可以往上边撒上一点食用盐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，这样就可以把柠檬表皮的脏东西清洗得更加干净。仔细的搓一搓，搓个2分钟左右，再加入清水将它漂洗干净，然后再将柠檬的头部切掉，再切上2-3片柠檬备用。剩下的柠檬，我们将柠檬汁取出来，用手使劲挤压，然后先将它放在一旁备用。香叶水煮好之后，将它放凉一些，再倒进罐子里边，过滤一下，里边的香叶就不要了。将柠檬汁也倒进来，再放上2-3片柠檬片，用勺子将它们搅拌混合均匀。像这样一款非常简单的自制止咳糖水就做好了。这个糖水的方法源自一个96岁的老中医，经过时间的检验，被证明是非常有效的。可以每天早晚饮用1勺，不仅可以提高免疫力，预防感冒，还能对感冒咳嗽产生良好的疗效。方法简单易行，成本低廉，是一款天然健康的家庭养生良方，对人体是再好不过了，真的是润肺止咳又化痰，每天喝上一点，身体也会变得越来越好。而且它的做法非常的简单，做一次也能够喝上很长的时间，非常的方便。但是要提醒大家，这道糖水只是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特别不舒服的时候还是要及时就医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